Hello， 大家好，在这个章节里面，我们要练习怎么样把影片加入音效咯。首先，我们要回到上次的专案 SFX Practice。在这个专案里面，打开来之后，会发现右边有个快捷列。这个快捷列在这次练习当中不会用到，请点击右上角的这个 icon， 把它收起来，让整个工作区更加干净整洁。1. 调整 frame rate， 让影片与专案设定一致。紧接着，我们要把影片的档案汇入专案咯。在汇入专案前，必须要先做好一件事情，这是我们上堂课所创建的 SFX Practice 资料夹。随着时间的流逝，会自动生成一些你看不懂它在放什么东西的资料夹。不过这不用担心，只要打包时一起打包一整个资料夹，基本上档案就不会有任何流失。影像和档案在汇入时，我们也希望它可以一起打包在这个资料夹内，以免流失。所以我们这边新增一个资料夹，命名为 Video。把准备好的影片拉到这个 Video 资料夹里面，未来在打包的时候就不会发生档案 offline 咯。接着我们回到专案，点击上方的 File Import Video File， 找到刚刚的 Video 资料夹，点选要汇入的影片 Open。汇入的时候，上方会有一些灰色的资讯，你没有办法按下去。不过不用担心，因为我们的影片档案已经放在同个资料夹里面，所以未来是不会流失的。那我们就点击 OK， 它就成功汇入咯。汇入之后可以发现它这边有一大串红字，我拉大让大家看一下。它的红字是显示说，现在 Video 的 frame rate 跟 Project 设定的 frame rate 是不相同的。那前一堂课有提到，设定相同后再开始工作会比较精准，所以我们来校正吧。这时候进到 Project Setup。这边有 Get Frame Rate from Video， 左键点一下，软体会自动抓影片的 frame rate 咯。不过这边要提醒一下，这功能是没有办法帮你判断影片是 drop 还是 non-drop， 所以如果说你今天是 29.97 的话，它可能会跳其中一个，并不会帮你决定到底是 drop 还是 non-drop， 这个地方需要同学多注意。那点击 OK 之后，红字就不见了，这样就设定好咯。2. 缩放比例操作。好的，再来我们讲 Cubase 最基本的缩放比例操作。首先我们先把这个影片大小缩回来，看起来比较整洁。在右下角的这个加跟减这边，我们可以把轨道的视窗变大或是缩小。如果专案轨道数比较少，放大一点就可以看到比较多的细节。如果专案轨道数比较多，缩小一点就比较容易看到全面的布局，滑鼠才不需要在那边滑来滑去。这边可以视情况应用。那在它的左边就会有加跟减，也是一样的，也就是左右的 Run In Run Out， 这是我们很常会用到的一个检视方式。键盘上的快捷键是 G 跟 H， 所以点 G 就是缩小，点 H 就是放大。放大跟缩小可以帮助我们去看到影片里面的细节。3. 界面介绍与汇入音轨。我们之前课堂上有提到，音乐是时间上的艺术，但先撇开一些比较实验性的音乐不谈。大部分的商业音乐与平常聆听的音乐都是以时间轴为概念来进行创作的，也就是说，左边是比较早发生的，右边是比较晚发生的。如果说我们今天按播放钮的话，它会从左边开始播。那如果说在这里下了一个爆破的音效，那这一播到这边之后，我们就会听到一个爆破的音效。如果说我在右边又加了一个风声，呼嘘，那播到这边就会有风声播放出来，这是一个很重要、很基本的概念。所以在制作的时候会有好几层轨道，把好几个音效都把它放上去，然后到最后我们要呈现的时候，就是按播放键，从左边开始播，去对应我们的制作内容，来完成一整个音效呈现。那播放的话，就是在键盘上面的空白键，按空白键之后，就会看到它在播放。播放的途中，我们还是可以放大、缩小，也就是按 G 跟 H。如果说我们今天要快速浏览的话，大家可以看到上面，我指的是在这个尺规的地方，上面有一个笔，这个笔到时候输出的时候是要画范围的，但是我们不要把它变成笔，往下一点会变成十字。这个十字如果我们按住左键不放的话，它是可以拖曳的，所以你就可以更快速的找到想要的点。那现在是看不到影片，对不对？只看得到缩图。我们在影片上面的这个轨道点2下，它就会跑出来了。那这个 Video Player 也是可以做放大跟缩小的，在右下角可以调整。如果双萤幕的话，可以拉到另外一个萤幕，工作上可以更顺利哦。那这边给它示范一下。
另外一个小技巧就是使用键盘上面右边数字键的加跟减，按住加跟减也是一样可以让影片的时间轴往前或往后，可以更快速的调整到你想要的位置哦。接着要把音效档案汇进专案里咯。在汇到专案里之前，我想要先做一件事情，就是把影片原有的音轨删掉，因为那时候拿到影片 A copy 的时候，里面是没有 reference 的，所以底下的音轨是空的，我想把空的轨道删掉，这个版面看起来会比较干净一些。我在这个轨道上面按左键点选，选它之后按右键，这里有一个 Remove Selected Tracks， 按下去之后选 Yes， 就会删除，版面看起来干净许多咯。那这一次的练习当中，我有准备几个音效素材放在桌面，这里有几个音效素材，那我们要怎么样把这些音效素材汇入专案里呢？在这边 File Import Audio File， 点击下去之后，找到桌面，也就是放素材的地方，选择档案，按住 Shift 全部选起来，按下 Open， 这时候会出现一个讯息框，它会问你几个问题。第一个是复制所有的档案到 Project Folder， 这个地方务必要打勾。之后它就会把这些声音复制到专案资料夹里面的 Audio 资料夹。第二个是档案如果需要的话，会进行转档，让我们可以在专案内使用。这个也要勾。之前课程内有提到，不同 sample rate 会没有办法工作。如果音效素材与专案设定不同，就会需要转档。好，这时候点下 OK， 它就会再问第二个问题。请问你输入的多个档案里面，要把档案放在不同的轨道，还是同一个轨道呢？如果是同一个轨道的话，它就会顺着排1、2、3、4、5、6、7、8。那不同的轨道的话，它就会这样子排：第一轨、第二轨、第三轨、第四轨、第五轨、第六轨、第七轨、第八轨。目前状况我会选择 different tracks， 对我的制作来说会比较方便。那点下去之后就汇入咯。4. 小段落练习，音效思考解密。再来，我们以一个小段落来练习，就是主角掉到这个飞机上之后，到这个飞机砰飞出去。先看一下这个段落。这短短的1到2秒发生了很多的细节。首先我会这样子想，就是当主角掉到飞机上的时候，会有一个砰坐到椅子上，或者锵，好像有一个某个重物打到铁的声音。那打到铁声音的同时，后面会有机械装甲把它包覆起来，感觉像是一个支架，所以后面会有咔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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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咔，或是之类的。看我们想要什么样的质感让它下来。那这个机械下来，砰，会有一个合在一起的地方，声音有可能是康康或咔，或是孔之类的，好像机械结合起来的感觉。那接下来就是推进器会往前砰一次，然后之后转了另外的卡之后会再砰第二次，第二次更强力往前飞，所以短短的1到2秒其实有很多细节需要处理。我建议可以先用嘴巴模拟想要的声音，直接表演出来是最快也是最直观的方式。假设你今天连嘴巴都发不出来的话，或是你根本没有想法，其实你会完全不知道这边的声音要什么。好，接着我们来听素材的声音吧。首先第一个是8 bit 的噪音，这个我们在拖的时候可以按左键，然后逐渐的把它拖过来。那我们可以听一下8 bit 的噪音长什么样子。好，再来我们听一下太空船起飞的声音，这也是用左键拉过来，听一下太空船起飞的声音。这时候发现这两个声音怎么叠合在一起了？我只是想要听太空船的声音而已，而没有想要听8 bit 的噪音。那这时候我们可以怎么解呢？这个轨道上面有个 solo 的按钮，把这个按钮按下去，就可以只听到这个轨道的声音。那我们来听听看太空船起飞的声音吧。好像很夸张。好，那我们来听听看太空船飞行的声音。一样把它拉过来，因为等一下我们要做这个段落嘛，那一样 solo 来听听看吧。好，我觉得这个声音可能用不太到，因为这边的声音都是很点状的，吭吭咔空之类的。它这个起飞感觉是一个庞然大物缓缓升起会有的声音。
或是有一个东西要经过一段时间缓缓往上飞的感觉。想说这个音效我可能会用不到，那如果用不到的话，我就先这样子点，这里有一个叉叉，也就是 mute， 点下去之后，我先把它暂时静音，记得按回这个箭头，让它回到原始的游标。那基本上这样拨过去，它就没有声音了。我没有把轨道删除，因为我不确定它之后会不会用到，我只是暂时判断它不会用到而已，所以把它 mute 起来。再来，我们听听机械启动声，我们一样把机械启动声移过来。那再来，我刚刚有一个操作，就是按住 Shift， 然后滑滑鼠滚轮，可以让整个画面往左或往右平移，来调整不同的观看位置。好，我们再来听机械启动声。我也忘了 solo 了，所以现在连其他声音都一起进来了。我再把 solo 按下去。这感觉就是吭吭的声音，我们可能会用到。那再来听一下机械启动声2，我一样把它拉过来，因为等一下要用 solo。这刚刚跟那个机械启动声1是同一类型的，应该是可以结合做使用。然后再来我们听下个音效，机械发条运转声。哦，那个嘎嘎嘎嘎嘎嘎嘎，应该是用在那个支架下来的动作。好，再来我们听听风声，一样拉过来 solo。就是很一般的 whoosh 的感觉。那接下来我们要开始组合咯。5. 剪辑音效。1. 主角落到飞机的刹那。好的，再来我们就先从主角落到飞机的那一刹那开始吧。那时我们在听素材的时候有讨论到嘛，机械启动声1跟机械启动声2感觉是同一个种类，然后适合在这个地方。但刚刚又听完一轮素材之后，感觉机械启动声2比较好，因为2的声音长这个样子，它有一个砰，然后啊啊，那个啊啊好像是可以对应后面那个机械装置下来的感觉。我想要用机械启动声2同时一次满足2个动作，那就来试试看咯。首先我们先把影片的游标指在这个位置，指到它下来的位置，很精准的一个点。当然如果说我们今天说的太小，就很难做得很精准，所以按 H 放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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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按着 Shift 加滚轮调整位置，那我们就可以很容易找到，这是一个很精准的位置，它落下来刚好打到。那这是视觉化波形，前几堂课时有提到，就是振幅越大的时候，音量就越大声，所以可以明显的看得到落下来的那个砰的重拍就是在这个点上，所以我们就直接拖拉，然后可以很精准的把这个重拍点拖到这个时间轴上面。好，我们来听听看吧。好，后面会有一个咔，这是我们不需要的嘛，因为那个咔就跟画面没有任何的关系，所以我们把这东西剪掉。我们可以怎么剪呢？在上方的这个工具列有个剪刀，点了剪刀之后就可以找到点剪下去，它就剪开了。这个剪开是非线性剪辑，也就是说我们不是真的把它剪掉，而是后面的这一块想要把它往前延伸，或是前面这一块想要把它往后延伸都是可以的。只是这个地方我们下了一刀。调整完之后，我们记得把它按回到游标，然后点击后面这个，按住 Delete 就可以把它删除咯。那指到这个物件的时候，就可以看到视角分别有4个点，那上面有一个三角形，这分别代表什么意思呢？我们先从右下角的这个点来讲，当按着这个点的时候，我们拖拉是可以恢复刚刚的长度的，可以往前到想要的位置，这个是可以去自由调整的，也就是刚刚提到的非线性剪辑。那右上角的这个三角形又是什么呢？靠近它就会变成一个双箭头，我往前拉的话，它就会针对音档做飞奥。那拜视觉化波形所赐，以往我们都要先听到声音才知道飞奥的状态嘛，视觉化之后就可以看到后面波形是跟着我的曲线在跑的，所以我们就可以初步判断说，这边是大声还是小声，
或是音量下降的状态。好，那我们就先调这样子，听听看咯。我感觉后面还是太长了，所以往前一点点，这样。好，我们就先完成一个音效剪辑咯。2，机械结合起来的段落。好，刚刚那个机械启动声的1啊，这边有一个锵锵锵，好像是可以后面的合起来的动作，就是机械结合的那个状态。现在只要那个锵锵锵，所以我把左边这个里往后拉，我可以把它放大一点，往后拉，我只要那个锵锵锵，稍微做一点飞印，让声音不要直接冲出来，一点点就好。那也因为我只要锵锵锵，后面这个小声的我就不需要了，所以我就可以拿剪刀把它剪掉，剪掉好把它删除。删除好之后，我把它拉飞奥，让声音有一个收尾的感觉。那来听听看。好的，这个锵锵锵是我要的。那接下来就是要找到它的位置咯，它合起来的位置。好，大概是在这边。那我们就把它往前拉到所属的位置，来听听看效果咯。我连前面的一起放。我觉得那个锵锵锵还可以再往前一点，这个第二声的那个锵，好像是可以对应到最后结合起来的感觉，然后前面很像是在启动，或是还在走的那个过程，所以可以稍微把它往前拉一些，让第二个重拍对到画面的点，再听听看。好，我试试看，非要往前一点点。好，我觉得这样比较适合，因为等一下会啪冲出去，那个啪冲出去的声音应该会全部留给他。那这个锵锵锵，我让他早一点收好了，让他的机械感收的比较利落一点。好，我们整体再听一次哦。3，加强支架下来的动作。再来，我要加强发条的声音，那个嘎嘎嘎嘎嘎嘎嘎的机械声，加强机械装甲包覆上来的感觉。虽然说刚刚机械启动声2已经有的声音了，但如果说有嘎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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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会让我们感觉到好像更真实一点点。所以来加一下这个发条运转声音好了。透过视觉化波形可以知道，嘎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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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应该就是这一块，因为这看起来就是个规律的嘎嘎嘎。所以我们拿着剪刀，这边下一刀，这边下一刀，然后回到原本的箭头，这边点掉删除，这边点掉删除，那我们就留了这一块，把这一块往前移，移到刚刚那个机械要包覆下来的点，应该就是在这边了。所以往前一点。那来听听看，我们先 solo 刚刚做好的3轨。哦，有感觉有感觉。那我们单 solo 这一轨看看。好的，我觉得这边是刚刚好的。不过我少做了一件事情，就是必须要把它飞印与飞奥。这边短短的飞印一点点，这边短短的飞奥一点点，这个声音才算完成。为什么要做飞印与飞奥呢？因为我们音效在经过剪辑的时候，它的音量并不会回到0，所以剪掉后波形好像会突然被剪掉的感觉。那没有归零的波形会有什么状况呢？它会有 back back 的声音。那这个声音除了会伤耳朵以外，还会伤别人的耳机，伤别人的器材。我们做配乐或者做声音的人听到会觉得，这个人没有处理好，怎么会忘记做了？没有做是错误的，所以我们需要避免。6小节。好的，这边我已经快速完成了上述刚刚所有的动作，除了刚刚的声音以外，也把喷射的声音放上，来回不断尝试不同可能，要往前拉一点还是往后拉一点，这个要留下来还是要去掉，这个要不要多叠加一个声音还是单纯一些好，持续聆听与调整，找到适合画面与自己心中理想的声响。这边给大家听一下我目前的进度哦。当然，
专业的声音设计师在工作时会更精细、更复杂、更多层次与细节。目前仅仅是练习，且往后还会有一些工程需要处理。我们下一章节见喽！